对，现在不讲，让你自己去想，去练啊。老师教之外，还要你自己要有心练习，对不对啊？回家如果没有练，完全不会。会忘光光哈。但是你也很认真啊。我先生说，你这还要天天练，你要是不天天练，这都你还是学的也是等于白学。对，这个一定要。细水长流啊，我把窍门告诉你，剩下就是要你练的时间了嘛，对不对？不过你方法还记得蛮清楚的，窍门都有练到。这个比刚才那一个，比刚才那一个没有，这支笔比较尖，比较好写，对不对？这个比较不错啊，在学第五堂课嘛，哈。这个心一定要定。你太急躁的话，他也写不来。对，没关系。可以出头，哎，对对对，好，很好啊。这个有，那个有出来了。